你和猫玩时，你以为你是这样的，实际上在猫眼中是这样。那在猫咪眼中，什么样的人才算是猫界的刘亦菲、吴彦祖呢？第一，有体味儿。在猫界，尿味越重，代表摄入的蛋白质越多，捕猎的能力越强。所以猫咪有时喜欢闻你的臭脚丫、臭袜子，还喜欢鸽子窝，那是因为它们喜欢你的味道，觉得你很有魅力。第二，看肤色，在猫界，毛色单调的白猫属于颜值圈的底层，所以猫咪会更偏爱黑皮肤的人类，衣服要五颜六色的，脸型呢最好是又大又圆。参考蓝猫的脸型。第三，声音，猫咪听觉是人类的4倍，相比起浑厚的大嗓门，轻柔的夹子音才是真爱。还有，猫咪不喜欢秃头，毛发旺盛才是它们眼中的帅哥美女。总结下来，猫界颜值最高的就是皮肤黑、脸大、头发长，还会有点夹子音的臭脚大汉。